当女朋友来大姨妈时，刘姐，看不见这里很乱吗？这些说出来闲置的衣服为什么就放这里啊？拜我所赐。我现在马上把它收了，然后该丢的丢，该卖的卖，你先做，都是我的问题。你说我眼里面就怎么没活呢？我一开始就应该把它规整到一起，对吧？狗屁都不是，他忙了，他怎么就不会收拾呢？我就把它换个地方，你说是干嘛嘛？比如啊，那我就把这几件卖了啊。咋了？这是想骂我没骂到，心里不得劲儿啊？那吵一架？可以，那我先把这些上架闲鱼啊，准备好了吗？好戏来了，我就丢那儿怎么了？我说多少次了，上面不要丢东西，你记不住吗？哎，你有时间说我，你都收拾好了。平时都是我收拾，我要你有什么用啊？那平常都是你收拾，你为什么这次不收拾呢？这我怎么回啊？分手呀。分手！我阳台狗都比你好，我还真不会讲的。哎，你这个就过分了吧？你比喻什么呢？在吵架吗？吵架。我天天上班回来还要照顾你啊。我收拾好不好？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。舒服了吧？舒服那你再等我一下啊。那你先喝这个有营养的，然后你等会儿再喝这个填肚子的啊。我怎么感觉我好像在坐月子？想坐月子了？你别笑，你上面笑哈哈，下面哗啦啦不好。你快喝嘛，实在不行我给你喂进口的。当我发现了女友的特殊癖好，乔碧罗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为什么又买了这么多抹布回来啊？哎，你这件绿色的，哎、我记得我给你卖出去了呀。你给我卖了，就不去现在买。屁嘞，你会买同样的衣服买两件，你当我傻呀？我比较念旧啊，你不知道啊？什么呀？我说呢，我在半夜卖的衣服卖那么快啊，原来是你蹲着在那儿买的是吧？你好意思，这个是你吧？啊，2块钱的东西，你让我拍一件还要送你一件，还说自己穷？屁嘞，这些东西本来就送给粉丝的，不许这么干了、啊，给我重新上架去，少来，重新上架去。哎呀，你继续啊。现在说这些晚了，哎，你说你买新的我都不会生一点气，你把旧的买回来，你这些穿过我看过了呀，你买新的换换风格不行吗？那你说什么风格吗？我你穿的我都喜欢。不算。哎，不制服制服。留点东西啊，梁姐。哎，没有了。其实我这几天真的刚好买了几件，真的呀？那责任不是撞人啊，就今天晚上。怎么样？赶紧去，赶紧去！咋了？我还给你也买了呢。真的呀、啊？那我们一起啊！赶紧走走走！干嘛呀、啊？给我拍照！别笑！乔碧罗，你真的好过分啊！为什么要买这个？这就是你说的制服？这不挺好看的吗？很适合你、啊。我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啊！好过分！去去！当我用女友手机给我设置的亲属卡，不是你哪儿去啊？买单啊！给我买单就行了呀！啊，这些都是我的。那又怎么了嘛？你这是我的，我来买。要不今天好帅呀！你怎么这么好呀？我哪天不好呀？啊？昨天。不是哪有那么记仇记这么清楚的呀？记住啊，今天的消费我买单。真的呀？啊？那就去玩，去游乐园。玩了过后，你肯定又饿了呀，对吧？过年放纵一下咋了？而且我买单，你担心啥？走呀！说好去游乐园的呀，这是真的。哎，我明天再去游乐园，今天先玩这个。直接被拉走。不是20几岁的人，你玩泥吗？搞错没？体验一下嘛，我们今天玩点不一样的呀。我不玩。
谢谢。这次真蛮开心了，我去付账了啊。哎不，我来付。你好，我结一下账。你笑什么？没什么没什么，开心吗？开心。这啥样子，我都有点不忍心了。玉罗，我跟你说个事情啊。嗯。说了你必须生气啊。其实今天花了所有的钱全是你。不是你为啥知道啊？有短信通知啊，你问问呗。啊，忘了。那你知道你为什么还这么开心啊？过年了呀，你给我花那么多，我给你花点什么？再看看去。挺好的。回去了，懒哥。抬头看着星星在唱歌。当和女友出去住，故意定标间。怎么了呀？房间啊，怎么了呀？这不挺好吗？挺干净啊，这个。这两张床我们怎么睡、啊？你睡这一张呗，我睡那一张，是吧？中间离这么近挺好呀。再近也是裂痕，你换个铺，我怎么安你啊？你换个房间吧。没房了。啊？你干嘛呀？啊？一起睡呀、啊。一起睡？这么小的床，挤起得多挤。但我嫌弃你呀、啊！笑死你了！我肚子疼，我准备去上厕所了。你加油啊！累的哟。我乔碧罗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你居然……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你真拼上了，我还以为你拼不上。我洗完了，比如啊，你啥呀？这是本来是给某人准备的礼物的，但是今天就给算了。哎，真的是多不好！你突然送我这个，哎，别动，想要吗？想要，但我就想一个人睡。哎，我睡觉了。谁想跟你睡？晚安哟。Later。被服冷，冷你不知道抱着我呀，真的是。加油，想喝吗？不给。哎，你啥子的？你现在两个孩子喝哪的呀？我喝这个咋啦也？好白开水，你现在就是那个小甜甜。啥东西啊？不能像以前那样子，跟着他经常出差了，能到那个吗？就是挺好的，我不能像以前那样经常出差。你。你说你还敢挑衅我，那这就不能怪我了。我也不想去出差，都是了不起，他非要安排我去出差。我怎么记得不是这样的，乔碧罗？哎呀，不想回家，跟你一起出差。要疯了，要疯了。咋了？哎，他是最好了，不把糖开水再说呀。哎呀妈，当时都是他不过我才这么说的。你。怎么又是我啦？哎，我记得好像是这样哎。妈妈说了，我要跟着你出差，晚上不用回家，我可以挨着你睡了。哎、你别闹干嘛？你不是，别了。要你管，过去。可以啊，阿姨，其实我这。你干嘛呀 ？Later。不如啊，你今天洗完澡怎么穿了个大棉裤你就出来了？这么冷天，我不穿这个，我穿什么？你平常不是这么穿的呀？黑的还是白的？啊！这不是你打谁呢？你说你两个都不想我，还打到老人家子，还像个娃儿一样。那以后啷个带娃儿啊？啊！妈，我现在都还记得你小时候说那些干嘛？不是吧？我怎么记得哈？乔不是你以前不是这么说的呀？是，你要是喜欢你。哎呀，怎么了嘛？我家里面糖火还没关好。啊，嗯，好，阿姨，你小心点啊。阿姨走了呀，碧罗。她走了。她走了，你跟我说什么？烦死了。